感觉这次11的住宿平均价比往年，真的是节省很多钱呢。也可能因为我去的都是比较偏僻的地方，就燕辉酒店那住的贵，200块啊。因为一开始住的都比较那什么，不过那是黄果树，毕竟是五 A 景区。一开始心理价位比较高，觉得200以内都行，后来发现越住越便宜，就是挑战自我，看看这便宜的到底能不能住。后来发现也还行，不是，主要是小地方本来也有便宜的房子。这是去上一次去贵州，5月份的时候去贵州，当时途经广西住的。去梵净山那次，然后还中间车被冰雹砸了，被迫租车。然后这是那个村里坑我的那个2间房，200多块钱坑我。这个是特别好的那个，他给我取消了。这2个取消都是当时突然被冰雹砸了，没办法。这3个都是这会儿突然给我砸了，只能取消。这是去年11，那个时候也是100多一晚上。那会儿对自己的预算就是在200左右一晚上，所以就住的都比较贵。